一切正常，注意保持航向。是，船长。看呐，外面有多热闹啊！是啊，我们的船正在穿越赤道。亲爱的，没想到你的骨头这么好。小姐，我想请您跳个舞。好久不见，小姐，您请。妈妈，你说智慧老人他在哪儿呢？他住得很远很远，见过他的人都说他是一个很好很好的老人。不好了，船长，你快看呐！哦，这是飓风灾难，快点发出求救的信号！哎，快拉响警报！是。左满舵，左满舵，听见了吗？哎呀，船长，船长，我们完了，做好弃船准备。进来吧，孩子。你是智慧老人吗？是的。智慧爷爷，快救救我们的船，救救我的妈妈吧！孩子，我来迟了一些。我正在想办法战胜人类面临的一切灾难。你看，孩子，这是一个模拟生命原初的试验，我要用它创造两个
能战胜灾难的人。真奇怪，他们是谁？叫什么？他们出生在大海的深处，就叫海尔兄弟吧。像真人呐，他们会成为很聪明的孩子的。他们还没有人的灵性、充其量和高等机器人差不多。那怎么才能有灵性啊？是啊，灵性，看来只有牺牲我自己了。牺牲自己？叫海尔，他是弟弟，你是哥哥。是智慧老人创造了你们，他把自己的灵魂都传给你们了。哎呦哎呦，快起来吧。我要走了，在走之前，你们要知道有关灾难的一些事情。灾难从人类诞生之日起就开始祸害人类了，我们祖祖辈辈在与他们的斗争中积累了很多知识和经验，可是现在灾难越来越难以对付了，它已经开始危及我们人类的生存了。记住，知识是战胜灾难的法宝。智慧爷爷，爷爷，我们不让你走，我们不让你走，爷爷。智慧爷爷，海尔兄弟，我时刻在你们身边，只要你们想到我，我就会在你们的意念中出现的。智慧爷爷，你带我一起走可以吗？孩子，海尔兄弟会照顾你的。你们到那儿去吧，孩子们。笑
扇扇子，智慧就是说呀，真的。